第三十八题，既然在烧杯中装入50毫升的油，每立方公分0.8克，并将一颗铜球每立方公分8.9克投入油中，如附图所示。后来，他又在烧杯中倒入50毫升的水，每立方公分1克，已知油和水不互溶，是比较在烧杯中倒入水的前后，铜球所受的浮力和液体压力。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？我们知道，我们的铜球密度大于水，也大于油，所以它在两者之间都会沉。油水不互溶，而我们的水的密度大于油，所以呢，两个放下去之后，水会在下面，油会在上面，所以最后的结果就是上面有一层油，底下呢是我们的水，那么铜球呢就沉在水里面。那么我们这时候，我们铜球所受的压力就有所谓的油的压力跟水的压力，所以它所受的进水压力就会比原来的只在油当中的压力要来得大。那么同时呢，我们知道我们的浮力公式呢，一定是 BVD 排开液体的体积乘液体的密度。我原来是完全沉入油中，我们油的密度比较小，后来是沉入水中，水的密度比较大，所以我的浮力呢就会增加，所以铜球所受的浮力会增加，而它所受的进水压力也会增加。所以第三十八题问我们说，是比较在烧杯中倒入水的前后，铜球所受的浮力和压力的下具体压力，下列叙述何者正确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C。铜球所受的浮力变大，其表面所受的液体平均压力变大。